特的冰箱套哈，为这个爱凯冰箱做的冰箱套已经到货了。那我们现在看到正前方的2个不同的公升数，一个是50公升的，一个是60公升的啊。有一个比较好识别的方式，就是前面的标签颜色啊不一样，它蓝色的就是50公升的，黑色的就是60公升的。那我们今天左手边这边这一台啊，我们以50公升的做一个示范，怎么样安装这个冰箱套。第一个哈，先拆旁边这个2段式的把手，旁边这样一拉，它就起来了。好，拉就起来了，里面会有一支短棒，这个可以先拿下。好，再把它立起来。这时候准备2只螺丝起子啊，前后。好，逆时钟方向旋转，好，这样你就可以把其中一边的螺丝卸下来了。螺丝卸下来之后，我们按照顺序摆好哈，等下你装回去也是按照这个顺序装回去。轮子好，最后这一支棒子直接抽出来，按照顺序摆好。好，冰箱套上面这边会有2个缺口，缺口就是等下你要装轮子的地方，哦，朝上面，哦，朝上装。我看一下上面这个把手啊，等一下要穿过这个洞。好，所以把手不是这样子装进去，等下你会卡到。这样装，好，先把它收合，往后拉。这边有一只把手，下面有一只把手。拉的时候，其实这边一个技巧，你拉这个的时候啊，你的手掌这边啊，可以稍微压在这里，然后把它套到底 ，OK。开了一个这个让你直接接电源线出孔的。现在把它装回去，按顺序把它装回去。好，插到这边。好，有时候如果你没有对到，稍微会卡住。让这个轴出来，垫片、轮子、螺丝。哦，如果螺丝散掉了，还是这样看一下来。可能有些人会装到散掉嘛，对不对？看一下怎么装。螺丝先接这个小的垫片，再接这个中的垫片。哦。它大的垫片是装在最里面的。好，最后一段一样，2只螺丝起子对锁哈，顺时钟方向拧紧，标准就好了，不用拧太紧。标准是什么？就是你用手转不下来的程度，那就可以。把手的部分，这个短的有没有？把它插回去。好，2边只有一边会合啦，另外一边洞比较大，你怎么插都会掉，好，那就不对了啊。只有一边，这边。好，装的时候，这个也有方向，它其实有防呆啦。你装这边你也装不进去，也不让先进去，再拉上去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啊。